Hello， 我是 Jennifer。今天呢，这支 vlog 可能会有一点多东西。刚刚呢，我的镜头不是有带到几个箱子，然后还有那种泡泡纸吗？对，因为最近呢，我跟妹妹在准备要搬家。我们觉得在这个地方住了大概一年半左右，觉得这个空间对我们来说太大了，所以我们想要搬到小一点的地方。然后呢，今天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他在Gold Coast 黄金海岸有一个工作的 case， 所以呢，我要当一个小跟班一起去玩一下。应该就是看看海吧，不是说有什么特别计划，但是就很久没去，想去看看。对，然后呢，我知道我住这个地方就是完全没有 room tour， 因为就家里太大了，没有一天是所有地方都干净过，所以我就都没有做过。那既然都无法完全干净，就来做一个很居家的一个 room tour 好了。所以这个是大门，然后大门走进来呢，就是会看到这样子，楼下大概就是长这样，然后这边上去就是到我跟妹妹的房间，我们的鞋子，然后澳洲，因为我们这附近有在施工，所以就可以知道这风沙很大啊，有够脏的。然后通常有信件的话，就放在楼梯上。转过来这边呢，就是一个很居家的一个小客厅。然后因为我们就比较不看电视，所以我们也没有买什么电视柜啊、电视啊，这是桌球桌，这是朋友来的时候可以玩。我们是跟一个好朋友买的，二手买的。但是接下来要搬去比较少的地方，这个就放不下，所以我们打算要把它卖掉。好，然后呢，到左手边这一间呢，就是哈利波特的房间，它是在楼梯下，然后所以里面就是储藏室，非常乱，所以我们就不看了。然后来到这边的话呢，就是我们的洗衣间。好，来聊一个澳洲的 fun fact 好了，就是澳洲有许多建商在盖房子的时候，他都会附洗碗机，然后还有烘干机。那我刚来的时候觉得很奇怪，说为什么澳洲明明太阳就很大，还需要烘干机？那有一说呢，是澳洲人当地人觉得说澳洲的太阳实在是太晒，然后太热刺热了，所以他们觉得衣服上，比如说有的时候有些图案啊会被晒到就是干裂那种，所以很多澳洲人在其实天气真的太好的时候也会用烘干机，就是下雨天会用，然后太阳太大的时候也会用。对，所以他们通常家里都一定会有一台烘干机。右手边呢就是厨房的部分，这里的话呢就是一个储藏柜，有碗啊、锅碗瓢盆，然后小零食。上面的话呢就是有茶、咖啡，然后一些药啊、保健食品。电器的话，热水壶，还有台湾人受不了的铜电锅，另外还有烤面包机，然后还有这个是饭锅。那吧台的后方呢就是厕所。桌球桌这边看出去就是前面的车库。钢琴这边的话呢，上面就是有一些我上课教课用的东西。好，那我们上楼，这边有一些小东西。上来的右手边呢就是我的读书区，大家应该对这一块很熟，我在念书的时候都是在这里的。如果你有看我急诊经验谈的那一支影片，你会看到就是这个东西 Visitor Emergency Department Princess Alexandra Hospital。 我那个时候肾发炎，在我去的朋友身上就要贴这个。然后呢就来到房间，被发现了，我的睡衣在这里，在这个下面。右手边呢这个小凳子我会拿来放穿过但是没有太脏的衣服。然后呢这个门后面就是有个更衣间，更衣间它现在就是很乱。我右手边的话呢就是我的衣服，往前走的话呢左手边这边就是一个床边的桌子，这是 IKEA 的，就可以拿起来，我觉得很赞。然后这个灯是这样子，擦擦。边呢就是厕所，然后这个狗狗它是 door stopper， 它就是很重，然后可以让门就是开着。右手边的话就是淋浴间，但是这个淋浴间就是很没有干湿分离，就是这边没有门，所以都会弄得外面湿湿的。
我都用这个 Cetaphil Gentle Skin Cleanser 这个洗面乳，然后漱口水。这边柜子打开就都是我的东西，所以就是有出去的备用牙刷，然后电动牙刷，因为我前一阵子牙龈比较敏感，然后硬式眼镜，然后我的维持器，还有我喜欢用那个 The Ordinary 比较天然的chemical niacinamide zinc， 我不知道这个中文是什么，就是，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也是 The Ordinary 的，就是那个 retinoid A 醇。好，然后下面的话呢就是卫生纸跟卫生用品，然后这边就是一些清洁用具。Uniqlo 真的做得很好，它是唯一会在进来的地方量体温的。有没有看到？这里是昆士兰最大的 shopping center 之一。我觉得 Garden City 就是在 Westfield Garden City， 其实也很大，在我住的附近。然后，但是呢，这个黄金海岸这一个 shopping center 就是它还有室外，然后有室内，然后每一间店都超级无敌大，它的地绝对是我看过里面最大的。Hello， 大家，我已经瞬间走到这里了。这风真好。In the middle of the street. It's not processing. Hello, 大家，我们现在在加油站，车子快要没油了。然后加完油应该就会回 Brisbane 了，因为天气不是很好。然后我下午还有其他的安排。我们刚刚吃的那间海鲜超级好吃，它叫 Beachside Pavilion， 它的 calamari 就是鱿鱼，超级鲜，超级好吃。因为有一些鱿鱼不是就是会特别有嚼劲，或是咬不断那种没有，他们那个哦，超好吃。然后他们家隔壁还有一间很棒的咖啡厅。来煮晚餐，今天吃这个台湾麻油当归，
里面，不是吗？上礼拜因为那个有两名确诊，所以好像又有 panic buying 了，剩两罐牛奶，这在澳洲基本上是不太可能发生的。牛奶蛋跟面包是永远会有超级多。But maybe I don't ever wanna put down this life.